说到免疫力低下这个问题了，就是说很多家长都是这么说的，比如特别是一些长期咳嗽或者反复咳嗽的家长，第一个考虑的话呢，或者有一些基层的医生呢，也是这样跟他说，你的小孩子是免疫力低下了啊，是而导致了咳嗽，这是其实是很笼统的一个说法啊。其实真正的免疫力低下的小孩子是在临床上面是比较少数的啊，因为免疫力低下的一个要么就是一个原发性的免疫力低下，那这个临床上面是很少啊。第二个呢是继发性的免疫力低下，所谓继发性呢，比如他本身有一些基础病啊，比如他有先天性心脏病或者有一些遗传代谢病这些引起的一个免疫力的低下啊。或者呢，它有反复的呼吸道感染，就是我们有一种疾病叫做反复呼吸道感染，有1年内有反复很多次的，或者半年内有反复很多次的上感，或者反复2、3次以上的肺炎，这些我们反复呼吸道感染呢，也有可能会削弱机体的免疫力啊，这种是继发性的啊。如果是就确实是一个免疫力低下的话呢，我们可以用一些临床上面用一些药物来给他治疗。但是说，如果大部分不是免疫力低下的，那不需要说特别的吃什么药物来给他增强免疫力。因为有些家长一来就说，哎，要给小孩子打点丙球啦，啊，可以增强免疫力。确实，如果我刚才所说到了，有一部分病人可以用丙球，这个是可以的，但是那个是极少部分的。大部分病人呢都不需要用，因为丙球本身一个是费用比较贵，第二个呢它本身是一个血液制品，也要冒一定的血液制品的传染性的风险啊。在临床上面的话呢，你是说所谓的真正的免疫力低下的，那我们就可以给他用一点我们叫做一些细菌的溶解产物啊，可以增强免疫力，或者一些主动的一些比如一些动物的皮的提取物的东西，可以让他吃，增强他的免疫力。但是大部分的话呢，就不需要吃这些，只是经过正规的医院的治疗的，就是止咳化痰还有对症的治疗都可以的。